它有什么？你先回答我，它有什么特征？都是5的倍数，不是？也是啊，也是啊。你要讲它们相一样的地方啊，对，都加5啊。你们发现它们相差都是固定的吗？有没有发现相差是固定的？所以10跟5差多少？15跟10呢？这两个呢？这两个呢？所以记起来，相差固定，相差固定，相差固定，就有特殊的方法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因为你们都是相差固定啊，所以你只要什么做什么事情，那有什么特征？相差是固定的，相差都是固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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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固定，相差都是固定，相差都是固定的，就可以怎样？1、4、7，来相差固定，所以你可以做什么事情？你可以做什么事情？为什么要找中间？因为中间不多也不少。一边多一边少，它比它多，它比它多3嘛，所以你就把3拿出来嘛，是不是给它？因为它比它少3嘛，所以记起来相差固定，相差固定，你才可以找中间分成一边多一边少，多的给少的，大家就会变一样了，你就可以找中间乘个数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所以你现在要做什么事情？找中间乘个数，来，中间怎么算？除以2，那个数呢？哪里是全加？哪里是全加？一直走到底，转弯了。5到100就是全加，这里就是每加，所以全加除每加加1，所以总共有20个，会不会了？然后再把它乘起来，找中间乘个数呢？所以答案等于1050，收工，会不会了？确定会？会哈。这是第几页的第几题？这是第90页的第1题。好，再看一下，我要擦掉了。这里是这里，对，中间怎么算？个数。会了哈，会了哈，那我擦掉咯，待会要自己写哦。好，再来，我要补充了。我看一下哦，在哪里？在这里。这一题你一定不会。晕倒，看到头戆，想要去弄饼给我死吧！那么多，这一题不会做哦，你会哦？他讲对了，先把相同的先算在一起，所以哪里相同？什么一样啊？什么相同？对，分母一样，你把它加起来，分母一样加起来，分母一样加起来，分母一样加起来。那我们现在算这组好不好？这组不会难啊，这组不会难。多少？他们分母都是一样啊，所以你不用再通分母啦。对啊，他们分母都一样，加减通分母，可是他们分母都是100都一样了，所以就可以直接加起来啊。
啊，所以呢，你猜100分之多少？你怎么知道5049？5050，然后呢？为什么减1？少100，所以减1，少100，所以减1。啊，所以呢？对，4950，对，因为1加到100是多少？1加到100，5050。啊，扣掉这里面没有100啊，只到99，所以你扣掉100，所以只有4950，所以这里算完了4950啊，会不会了？那这里嘞，你自己慢慢加一下就马上加出来啊。加这么慢，3加2 4加1，两个5，所以等于10。这里呢？2加1 3， 3加3 6，这里呢？3/3，那这里只有单独一个，所以是1/2。到这里会还是不会？会哈，啊，所以我再把它加起来哦，我再把它加起来。好，再来你不会了，再来又要动脑筋了。好，你把分母一样加起来了。哎，你有看到加2加3加4加5啊？所以要通分母哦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到100全部通分母哦，吓死人。那怎么办？加减通分母哦，加减通分母哦，本来就是要分数加减，不是通分母。啊，通分母很麻烦啊，通分母很麻烦啊。这个应该知道吧？上下一样是1，这里呢2，到这里你都看得懂对不对？到这里你都懂哈。好，再来看这边，可是还是有别的分母啊，所以加减通分母还是很麻烦啊。所以你注意看了，我会做一个小动作哦。这里呢？你应该有看出特征了。再来观察，慢慢加啊。它有没有特别的现象？可以用特别的方法。你观察出什么？又是相差固定，所以你可以做什么事情？来中间，最大加最小，所以加起来50除以2 25，来个数。对，全加除每加加1，这你会除吗？这个你不会哈。老师好奇怪哦，怎么又像分数又有小数？怎么又像分数又有小数？你没在专心。不是，99，不是，接近的就是你用直式除法对不对？你是不是给我用直式除法？49除以0.5。上面乘以2，为什么上面要乘以2？对，因为分数可以扩分、约分，你只要上下一起乘就好啦。啊，所以呢，记起来，以后看到有小数的时候，就把它上下变整数就好。所以这里乘以10，这里也乘以10，所以这里是490，这里是5，所以除完等于98。哎，它的更快，它的直接乘多少，你知道吗？它直接乘2就好了。那乘以2我就变1啊，49乘以2就变98啊，所以答案还是98，一样，听得懂？那98加1呢？99，我可以更快。我告诉你，来看这边，有2，有3，有4，有5，一直到100。
它的分母其实就可以把它抓来当号码啊。2到100几个？2到199个啊，相减加1啊，会不会了啊？所以呢，最后99个会不会啊？所以最后再把它乘起来，2475，好，会吗？确定？那我要再出喽，再出喽。好，再来，我看题目我才知道。33加36加39，加到不知道。它是相差固定，你只要找到中间，你就可以把它分成一边多一边少，所以你就可以用特别的方法找中间。乘个数，所以你以后只要看到相差固定，你就想到找中间乘个数。来，中间呢？中间怎么算？我只问你方法而已啦。最大哪一个指给我看？最大哪一个？对，这个啊，这个多少？不知道啊，所以这个不知道啊。最大加最小，然后呢？除以2，再来个数呢？你怎么没有用全加除美加加1？对啊，就直接写给你，你又不是猜没啊？所以等于120个，会不会了？所以现在问题就在这里。如果知道就知道了。你怎么知道？120，差一点点。你在说什么？错了，这里不知道啦。那你不知道叫你算总和啦？你说？我不小心把我算的答案写上去了，这样所以你这里不知道你就不可以算出来，你就不可以找中间乘个数算出总和啦。那现在问你总和总共多少？这里多少？对，问那里。所以他刚刚已经在想这个位置喽，这个位置可以算喽。你怎么算？方法？你还记得哦？其他人忘了。来，我帮你做一件事，编号码，这是第一个，这是第二个，这是第三个，所以这是第120个。那第120个怎么算？第120个怎么算？可不可以慢慢找出来？这是教过的，没教过我就不怪你了。这是教过了找下一个有规律啊，找下一个方法都是一样的啊。好，怎么找下一个？你是不是一直在加3加3加3？你觉得找到这一个，你是不是要不断的加3？那你只要找出来加几个3不就好了？加几个3不就知道了？所以第120个你要从第一个开始做什么事情？加3，对不对？几次？119次。那你还记不记得我以前教过你这个？这里要几次？所以它是慢慢变大，所以这里要加，慢慢变大要加几次？还记不记得？那如果你从第5个开始呢？几次
115次，115次，懂不懂？懂还是不懂？因为你每加一次一定会有跑出来一个，每加一次会跑出来一个，所以你加115次就有115个，那再加上前面已经有几个了？5个，所以加起来不是120个，听得懂？懂不懂？那请问你了，那要100次，那是从第几个开始加？第20个加100次，懂不懂了？懂不懂啊？所以这里你会了吗？会了哈啊，所以这里等于多少？从第一个33开始加3加119次，所以呢，答案等于33加357，所以等于390。那你就可以找中间390加33再除以2，个数呢更简单，120个，所以这里算完2/4、2、3乘起来呢，2/4、2、3乘以120，约分60，所以乘起来0，68、63对吧？62、12加1 13，64、24、24加1，会不会了？会了，来，好，今天的最后一种，这本就上完了哈，这本也好辛苦。对啊，我先抄题目哦。来，课本收起来。有挂号没挂号都没差，因为最后你都是要把它消啊。对，好，来看咯，记起来，这是不干净的分数，为什么不干净？减一下，确定？确定？减后，好。待会再跟你讲。来，记起来，这种分数叫做不干净的分数。分数都只有一个分母一个分子，表示它分母没有算完，分子也没有算完。所以你有挂号的时候也是要算完啦，那你没挂号的时候也是要把它算完，听得懂？那3加3加3等于多少？等于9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你来看黑板，看这边。7加7加7加7，答案多少？那你怎么算？你是不是用乘法？所以你只要看到加一样的时候，记住你就可以用乘法。所以你看这边，它都加一样哎，所以3乘多少？再来呢，5乘以也是3个啊。再来4几个？4几个？4个。5几个？5几个？1几个？啊，你们注意说，这可以抵消，这可以抵消，所以最后变成3/5加4/5加11啊，减啊，所以最后等于6/5，所以答案等于1哦，写上。好，所以这里写上去。好，一直加一样就用乘法。第10页，对。哦，这题很有爱心，你知道吗？
你有没有看得出来？这题很有爱心。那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？不要是夹到地，是夹到地。不是，对，他帮你挂号起来了，提醒你，他已经提醒你分母一样要加一起啊。所以这题跟刚才那题其实一样啦。刚刚是100，有没有100%，一直到99%，有没有？来，开始了，来，分母一样加起来，课本起来。好，分母2，分母2只有分母3加完，分母4加完，分母5加完，啊，麻烦来了，分母60加完，分母60加完了，这里嘞，要用什么方法了？对，找中间乘个数，所以呢，注意看哦。好，它的分子呢，它的分子就是一直把这些加起来，对不对？啊，就要找中间乘个数，中间就是最大加最小除以2。30，个数呢就是1到59，所以呢减1加1，所以等于59，所以乘起来就是也不用乘起来，不用乘完，不用乘完，不用乘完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要抵消，我要抵消，所以来看这边来，再来呢？变成小数，变成会不会了？那剩下你会不会了？好，又是相差固定啊，所以又来了，又是找中间乘个数，来中间最大加最小除以2，30除以2，15，再来个数全加除每加1，还有一个更快的方法，看分母有2有3有4有5，一直到60，所以就是2到60，所以就是60减2加1，所以等于59，所以最后等于15乘以59啊，所以答案就算出来了。来写上。知不知道这个1到59是指哪里的？是指哪里的？是这里的分子哦。1到59会不会？会哈。那所以你算完是要放在这里。算完是要放在这里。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哦。好，这都是好，把分母60的加在一起，就是找中间乘个数，会哈。好，再来这里，这里是多少哈？多少？29.5。再来呢，变小数就可以看出相差固定，相差固定啊，所以呢又可以用什么方法？所以找中间乘个数啊，中间就是最大加除以2，所以等于15啊，个数嘞。全加除每加1哦，更快，还有更快的方法。对，所以注意看，这里有几个分数，这里就有几个小数嘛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啊？所以呢，你注意看它的分母刚好是连续号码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就是2到60，所以就是60减2加1，所以是等于啊，所以最后乘起来等于。收工写上，会很难吗？不会哦。好，再看，这题你32
32的第一题。好，你先看题目。好，来看这边，什么东西可以约掉？你说这个5跟这个5可以约掉？不对，因为来课本合起来。李宇轩，你刚刚错的地方，你错的地方是你不懂这个意思，所以你以为可以约掉。它又不是乘在旁边，注意看咯，3乘以2等于多少？6。好，再来请问你，那4乘以2等于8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分数你乘完之后，哎，两个都是偶数，可以再约分除以2等于3，除以2等于4。那你在这里就干脆直接抵消掉，不要乘不就好了？听得懂听不懂？啊，所以你是乘在旁边的时候，你才可以抵消掉哎，因为你乘完又约分又除掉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那就干脆直接约掉，不要乘，懂不懂？所以你只要找到乘一样，就可以直接先约分了，听得懂？你不要乘完再来约分，懂不懂？懂了？那回来这题又不是乘在旁边。记起来，这个在上面是连续乘的意思，所以注意看咯，这个意思注意看了。对，自己乘5次，听得懂？所以写在头上，记起来，在头上写在头上就是连续自己乘自己就对了，听得懂？那下面呢？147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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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47，来上下观察，有没有观察出来？观察出什么？除以147，上面也要除以100，那找这个除，除以147，这也要除147，所以等于2，除147，除147。除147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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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最后答案呢？乱讲！你有念出来乘乘看吗？什么10？我尿了10。22，42，82，16乘以2，对呀，是32，怎么会是10？这里又不是加法，会不会了？先抵消再来算。可是我好担心你会把这两个点抵消掉。你这两个东西抵消掉之后，然后再除147，147那最后只剩2而已哎。你听得懂听不懂？听得懂吗？懂吼？好。其实他的方法是把这里先遮起来啦。不是抵消掉，是先遮起来。那遮起来之后呢，你约掉是2，那2呢，刚刚是5个啊，你5个我5个啊，所以还要再连续5个2了，听得懂？可是我怕你到时候会忘记啦，来换这边来。除1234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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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呢，12，对，64，来再来换最后一个了，剩最后一个而已，来这里。
下面来除369，除369，除369，369，除369，来上面339，99，啊，所以最后呢，32减64加，会不会算这个？哎，32减64不够哎，先加再减，所以会变成49。来收工写上。所以知道上面这个是什么意思了哈？知道了哈，就是连续自己乘自己哦，连续自己乘自己，懂不懂？懂哈？好。再来。不是。不是。来，课本合起来。好的，课本合起来。我看。好，来看这边，这里写个2，头上一个2就是自己乘自己，乘2次，自己乘自己，所以头上一个2就是平方自己乘自己啊，所以呢你要把它先算完了，到底是什么东西自己乘自己，所以3减1/2等于啊，所以呢，然后上面再平方，所以就是2又1/2乘以2又1/2，所以等于乘除改上下，5乘以5/5，所以最后答案等于25啊。待会要跟人家加减，所以要变成带分数，所以等于6又。太慢了，你们算他们6又。你们怎么会讲1/3？会还是不会？会不会？会哈，所以你先找出来是什么数字要自己乘自己，平方就是自己乘自己，自己乘自己，所以你一定要先把它算完之后，是找出什么东西自己乘自己，会不会？乘除改上下啊，为什么要变成6又1/4？因为待会要跟人家减啊，要减下一个啊，所以要变成带分数，懂不懂？来下一个，减完有平方，所以就是所以等于啊，所以这两个减完已经多少了？6了，好，已经6了，换这里，哎，已经是一个啦，所以就直接乘了，所以自己乘，自己来乘除改上下，2/4乘以，所以等于4/49，所以等于12又1/4啦，换这边一个数字平方，所以就是自己乘自己等于那请问呢这两个4/9等于哎啊，所以相减等于啊，这两个相减等于啊，最后两个在啊，所以等于6加10，所以等于16，收工。71的第一题。